州，来自耀客传媒。巡山赴海，渡他去向更广袤宇宙。我希望自己能够偶尔出现，带来高品质的表演。这人间一趟，他有灵魂，纯白无垢。多皎皎月华，才配上攀附他双手。多烈烈长风，才配将他一脚吹皱。雪花走时，在他清俊眉头走时，年少的愁，多幸运来客造访他星球。就让我陷落此刻，被你光芒俘获，穿过岁月寒塘，渡河你渡我，贫瘠魂魄，做醉孤勇飞蛾，慷慨赴你心火，厚重南墙撞破，恐惧山长与水阔，就让我一眼着魔，沉浮在你王国，跌打攀错，苛责揣测，打住你荆棘枉错，无人成花一朵，开在你指尖灼灼，将此泥沼挣脱，你身边该环绕心纹刻。被你们看到的，我觉得已经是从不可能变成了可能。如果有人钟爱这一朵独一无二的盛开在浩瀚星海里的花，那么当他抬头仰望繁星时，便会心满意足。他会告诉自己，在万人簇拥里对欢呼叫好喊说，在灯影落红里化身最孤勇野兽，生而为王则你何必借谁去祈求，半回半明光阴镌刻着傲骨如酒，江湖擂台白下几句都从容作酒，烟雨霏霏回忆交织也交淡春秋，入山四海错磨风雨满楼，璀璨光线之后，昨夜有月光好吻过伤口。我是雷霆嘎巴的队长，有一种不言是来自音乐人墨色字的罗一舟。大家好，我是罗一舟，来自耀客传媒，我是闭嘴跳舞的罗一舟。因为支持我的青春制作人魏无穷，我要走了，我肯定是这个发音。本来都是挺幸运的，就被你们看到，很幸运被你们看到，感觉自己很幸运。感谢我的青春制作人。其实很多的原动力都是来自于你，从你的身上我学到了认真、坚持和不服输的精神。谢谢你，罗一舟，谢谢你一直坚持自己的梦想，谢谢你一直向太阳模仿。我们都是双向，你们也是我的星星，做彼此的星光。我也很期待有一天我们能够真正的相遇。那你们对我真的很好，就真的感觉很幸福。等于台上的话光其实是希望能够传递给你们。对于我身后有你们这一点来说，其实我自己是信心满满的。我们就继续彼此照耀，彼此温暖下去就好。感谢青春制作人，就是想谢谢你们对我的支持。我的青春制作人，感谢我的青春制作人，我们慢慢来。我之前不是有一句口号吗？轻舟已过万重山，撸起袖子，加油干！他们是很值得我们去珍惜和保护。现在我们也可以反过来说，撸起袖子加油干。轻舟已过万重山。我们在做的事情是一起去完成我们的，我们的游轮也准备好了。我们永远在做的事情，互相成就更好的我们。我们现在一起出发吧。这几个月对我来说最重要的是我收获了你们。舍不得这个地方呢，舍不得这个节目，是因为没有在这里出现的话，可能我就不会跟你们相遇。既然我们从这里出发了，那我们就要一直走下去。我对未来充满信心。愿你在舞台上无乐不作，罗伯舟与你齐头并进。你也是我们的底气，我也会拼尽全力去守护你的梦想。希望你可以做自己想做的事，有越来越多自己喜欢的舞台。我以后要看彩色的世界，走彩色的路。那个路是我们一起走的。我们都付出了全部的努力，我也收获了一直相信我的你们。